中国握手才屈方，中国与敌友商议，谁来引导我走出敌友中国。但丁又为几日为师，或者凭借一己之力和一息微光，一步步探楼夺伞劳行，在崎岖河岸的孤岛上，警方落于难缠的小鬼之手，钓鱼阎王架设的烈焰油锅，烟头象征淫邪强暴和贪婪的动物，又是化身为狗狮子与狼，又是再现从秦始皇到毛泽东据为大地立国的形象，寻师驱魔。他们全都黄袍御风，袖名其上，张着利爪和血盆大口，将我围兜扑着，欲因蛇形无法摆脱掉。这时每行一步都是一场头围挣扎，整个地域中国和地面上一样，永远混乱无序，声音凄厉嘈杂，充满仇恨讨伐的叫嚣。我虽也是地狱鬼类里的一员，但明显被他们视为异己，排挤打压，直到越游在逃，更是成为缉拿剿灭的对象，一路狂奔，直到被一个绰号邓大人的矮子虚张声势挡在前路。此时我失去最后一点气力，卯足脚力，屏住呼吸，一阵臭跑跨过他的头顶，就像田径跨栏选手。也许是从他的挡风和斜窝里斩去，那一瞬已经忘记，没想到这一摇竟是地狱之门的最后一道关口，便离苦得乐，回到人间的世界。随后的所需就是我的月游经历的回顾，依然心有余悸，归影通通，又是难免人间地狱混淆不清。噩梦醒来，千万不要吃我，把天堂说成了地狱。而从我是进于悲惨之狱的道路，从我是进于永恒痛苦的道路，从我是进于永结人群的道路。这也是人民领袖与一切暴君独裁者指明的道路，只是他们没有魔鬼城市欺世盗名，颠倒河北，你们走进这里，你等将获得一切希望所有，而不是把一切希望卷起，连同所有之物，一条河岸无光的源头，说什么前程似锦，幸福不在昏眩的一刻，便岂止扩大一个超过楼身长度的百年梦想，一场又一场望梅止渴、画饼充饥的忽悠大赛。要让亡人鬼魂们找到存在感，而不绝于耳的喇叭大号的呼号哀号，总伴随着尸血般的哭泣呻受，筹谋精心的肋骨鸣金的超国征讨，形同戏场表演，从未落梦。不但响起莫名的叫号欢呼，革命内战的风暴洪流总是季节性到来，摧枯拉朽，不能自觉的生命形同苦艾野草，折断腹地，从又生长出来。每一次王朝更替，就是过一道鬼门关；每一次潮流涌动，必在冥火里掀起邪风新雨的波浪。每一次跨越式发展，就是走过一片奈何桥，多少无辜的生命归于地府黄泉，
这一点无需我仔细描述一刀了。每个置身那里的人都是悲惨故事的亲历与见证者，地有名符里并非契合一谈，总有一谈地狱之火，他们称为天灯和希望之光，驱满人质在那里熊熊燃烧着，血红的尸布上写满激励世人的标语口号。最近瘟神冲去了地狱，杀人淫欲，或许怕遭到天盖人类的反攻侵占，知道也是他们中的一员，竟渲染起人类命运共同体来，干脆一同下地狱拉倒。三，中国啊，我的地狱，我的周邦，你有多狠暗就有多悠久，你有多贼恶就有多伟大，全世界每十个坏蛋与娼妓中就有一个中国人，你白得的淫威早已生命远播，人类有多少灾难惨剧，生离死别，有你之招，岂止活几轮还，而不失我自己的丑类。那里去了何坤，每个人都是贪官；去了李莲英，每个人都是太监奴才；去了康生，每个人都是酷吏；去了周恩来，每个人都是奸佞之人；去了毛泽东，每个人都是暴君，大大小小盘踞在骨子的山头地干，又是贪官与奴才结伙，又是暴君与酷吏联姻，又是混合双打交叉进行，更多时候一人多面，神去鬼没，显现出魔鬼的特性来。人人沉迷于地狱里的沸腾生活，在冥火里常有挣扎，在骷髅山上攀爬踩踏，窝里斗与仙人跳，斗地主与杀加麻雀，坑蒙拐骗明目繁多，最近还兴起甩锅的游戏来，油锅沸腾到处乱摔，明明是自己干下的祸害人类的行为，非要甩锅上去，并且信誓旦旦地说这一切与地狱无关，撒下一个又一个弥天大谎，使地狱的风气更加邪恶败坏。每一个人都有一个表情包，又名看人下菜碟，当然为鬼者不愿以鬼称呼，个个都是神魁者，需要壮阳大补，牛鞭和猪大肠是男鬼们的最爱。奇怪的是，越梦最关心女性的下身是否强壮，好像女儿的幸福全系于胯下阳物，男人监狱里也有关爱，鬼们也信奉活命之道，要么挺起，要么忍住，不要与阎王作对，与地狱之鬼唱反调，人与鬼都是适应的丑类，时间久了你便会喜欢那里的一切。地沟油活得滋滋响，地铁呜呜地跑，地狱里时光余影，老鼠与牲狗做了天猫，人间与天堂不再充满诱惑，甚至有几分厌倦，别说够不着葡萄，和平与善行远离鬼类而去，爱与理性与其手心相违，弃我从山无异于得其众筹实施灭绝，永不悔改，只有地狱中国敢与天公地母叫板。四，当我在地狱里行走，我常被那里的恐怖景象吓到，十大酷刑泄露淋漓，又为那里的苦难不幸哀悼，母亲和孩子的眼泪让人心生怜悯，忧愤难平，竟然产生了改造地狱的愿望，
直到一步步发觉我这小鬼身上些许的人性，由于一只脆弱的挪威之舟正在苦海里疾波涡浪的冲撞，把敌友视作走过，忠诚与热爱又是多么盲目而邪恶的情感，不过是一道孟婆汤，让你忘记你的前世何来，不再迷恋人间，仿佛天生只配为鬼主唱，受尽非人的折磨煎熬，明当于此，只待来世脱胎换骨。瘟疫来了，你守着；风斗在家里；饥荒来了，你忍着；乞讨在异乡源头；内乱来了，你扛着；新郎官被半路征兵拉走，新娘守寡，直至白头；红雪来了，你抖着；抖不住了，随波走了；死亡来了，你担着；没有死人前往报道，哪来地狱的兴亡繁荣？向死而生，地狱才是你们的不归所。未来之所。